本节目由果粒坊冠名播出，聚会小野酒，感觉立刻有。本节目由蓬松宛如芦顶烫、头皮清爽会呼吸的欧莱雅玻尿酸洗发水赞助播出。找你玩，一直的想汤跑，现在是苏苏，脑子里被你占据了。我知道我要赢了，我赢了2个要求。你输了1个要求。等一下，我还没决定。我记一辈子，我先记着。说点我想知道的吧。也说了，就是他并没有确定自己最终的心意，是不是会表白啊？我会有点别扭。他不值得你的喜欢。Just one touch, but got it magic. You know you feel like. 耶！本节目由果粒坊冠名播出，聚会小野酒，感觉立刻有。本节目由蓬松宛如芦顶烫、头皮清爽会呼吸的欧莱雅玻尿酸洗发水赞助播出。加入爱奇艺 VIP 会员，每周3、周4 12点锁定《恋爱兄妹》，感受双倍心动。上微博参与《恋爱兄妹》真心守护榜专属玩法，有机会获得惊喜福利。上微博参与《恋爱兄妹》亲友观察室话题互动，下一个被翻牌的可能就是你哦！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恋爱兄妹，让爱加倍！欢迎大家收看爱奇艺手足干预恋爱社交治愈系暖综《恋爱兄妹》。本节目由聚会小野酒感觉立刻有的果粒坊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一洗蓬松宛如芦顶烫的欧莱雅玻尿酸洗发水赞助播出。欢迎恋爱加油团！上周天津2天1夜的旅行，又发生了很多新的故事啊！有的人是感情升温，也有的人是体面退场了，比如我们的胖胖。是。那告白将至，男生女生的走心派对，又能否能解开他们内心的疑惑？谁又将通过无憾约会来弥补遗憾呢？马上我们要进入本期的追更时间，不能说的秘密。娟儿，干嘛？看看你。看我？博哥想我了，博哥。哎呦，直球表达了。你笑什么？向你找花花啊？向我找花花？我找花花怎么了？你想他了？你管那么多？这个表情我给你拍下来，发给领导，跟你讲。来，继续笑，来笑，嘴巴笑歪。真是无语，我以为博哥只记录我，他到处记录。这都吃醋了。完蛋了吧？既然你这么说，我就要把我拍的照片给他俩看了。我是不是有点过分？太过分了！我看看哪张？我看看。我昨天回来车上睡着了。我看看，我不动。你手这样。哦，牵手了。哇，我天，我要拍！升温很快哦。对，太可爱了吧！他好坏啊！袁博啊，快点，你有没有拍他？他没有。没有。他是说等我睡着了，他总有睡着的时候，我说我不会睡的。服了。素质好。咋了？这是给我吃的吗？真好，这辈子没有这么好的人。肥牛，盛一点吧，老板，吃不吃肥牛饭？我们俩一起分。做花花的男朋友应该很幸福，花花太会照顾人。
汤姆，谢谢。哦呦，好，鳗鱼饭。不是你不吃鳗鱼啊？没有，我昨天说了想吃鳗鱼饭，我想吃鳗鱼饭。你想吃鳗鱼饭？你好突然呀！在巴士上就提了一嘴，我说想吃鳗鱼饭。今天早上就一盒鳗鱼饭，哇，我觉得挺高兴的，有点开心。都好用心的人啊！对，喜欢就是你随口说一句我记住。对，给你挖一个。哎，给我的呀，这么好心的。苏送。哦，苏苏送的。你坐呀。嗯。你为啥要站着？你把他位置坐了。哦，你要坐这儿是不是？没有，你跟苏苏面对面是不是？那你跟苏苏面对面吧。我去找塔塔坐。小林，你怎么被赶过来了？哎，我不想在这当电灯泡。在这里不是。匕首。我掰。看你们俩那比手，比着比着这样。啊，学到。Two 小屋成员，告白将至，为男生和女生准备了不同的走心派对，请你们分别讨论并做出选择。A. 浪漫晚餐 B. 泡汤烧烤。那你们女生选吧，我们男生剩下的就行。那你们去泡汤吧。对，女生有些不能泡，反正我泡不了。行，那男生泡汤，接杯水。哎呦，汤汤行动力好强，立马知道怎么回事儿。苏苏叫什么苏苏？叫宝宝。虚弱。去点暖和的地方。汤姆，汤姆。啊？今天晚上你不是要去泡汤吗？你帮我观察一下图图，然后呢，你也帮我问他一下，但是你不要说我姐让我问，你就问他一下说，感觉跟我相处的怎么样，或者说现在是怎么样一个想法，就是你以弟姐的视角去问一下。昨天晚上跟欣欣聊了，就是我能感受到他可能对我是有兴趣，但是我自己觉得我做了一些主动的回应也好，反馈也好，我觉得我是给到了的。但是我觉得有些问题他会，比如说选择性忽视或者怎么样。因为昨天我们在逛的时候，其实我买了小酥肉，这时候图图说了一句话，然后欣欣说啊，我以为你要说小林，我希望你像喜欢小酥肉一样喜欢我。然后图图就说哎没有，就是然后图图又开始转话题。所以我现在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你就是帮我去打探一下就行。不管是什么样的想法，他不管什么样，他怎么想我都可以接受，但是我现在就是不知道他怎么想，我就会比较疑惑。我会帮你问，但放松一点。他有时候应该表白的时候，他有点装傻。哦，对，图图是不是？对对对，没得到那种回应。哎呦，这种猜真的很累。因为其实我一直没有感觉到他对你有那种很炽热的喜欢。我跟苏苏相处，那我会担心我的任何行为，会让他不高兴，会引来反感，就这种东西。但是我从他跟你相处的时候，我没有感受到，他没有带入到想和你相处的视角来说这个问题。所以我就有点疑惑，小难过吧。今天晚上
我们女生不是自己聚会吗？我也会问一下花花，就是她怎么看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她毕竟是图图的姐姐，应该会更了解一点她。然后我在想，她是不是不管说意识不到也好，还是说没有经验也好，我也想听一下花花怎么说。确实要看清这个问题，然后对啊，毕竟马上可能告白节，你可能需要做决定。对，但我觉得你也就是相处的过程中不要太有压力。我们就算我知道了他的真实想法，他可能就算对我没那么感兴趣，我如果还是比较欣赏他，比较想接近他的话，靠近他的话，我还是一样会给他发短信。对。我觉得很多时候，其实胖胖说了一个，我觉得挺有用的，就你别听他怎么说，看他怎么做，然后今天晚上你打听这边，我打听这边，反正要是不一样就是假话。没事，不一样的话，我也能得出来一个结论，就是可能他对我没有那么感兴趣。就我知道这个结果，我也可以接受。对。错过了。哎，你姐没有 emo 了，你姐没有 emo 了。没事。哎呦，让你靠一会儿吧，一般不给别人靠的。哦天哪，这是苏苏的特权吗？我没说。现在汤汤越来越会表达对姐姐的这种爱意了，会释放爱意了。姐姐很内耗，我能感觉到，她嘴上嘴硬说可能她也在观察，但我感觉她是动心了，不然她不会那么在意图图的每一个行为。对这个人是比较在意，然后也是比较认真的一个态度。我希望我们两个会有更深的接触，所以我希望图图给我一个更明确的，或者说最准确的一个答案。走了走了，咪咪，走吧走吧。哦，我们跟他们不一样是吧？不一起，不一起。 Stop the battle within your soul. You know it's all in your head. 涂老师，涂老师，走心曲，涂到一个真诚。整个车上我最真诚。你把我放在哪里？我再不真诚，世界上就没有真诚的人。怪不得叫走心派对，各自去问出最敏感的问题了，要都是帮自己的手足在收集情报。对。哇哦！哇，咱们游泳呗？泡这个，关键是这个池能泡5个人吗？可以啊。哇，这还不错。好温馨啊！他说有更衣间，谁先进去换？谁先进去换？我换吧。行，你先换吧。走喽，走喽，走喽。我很好奇他们那边发生什么事情。他们在开心的玩水，他们在玩水吃烧烤。他们5个男生玩水真的好看吗？这个我想问呢。图图跟胖胖一定是玩最开心那个。不要这样，胖胖进了游泳池，水就没了。好坏就是变成了汗的那个池。啊！我来了，很冷啊。那去那边。不行，我得下去。你们两个要坐过来，畅聊畅聊，好舒服啊。放不了吧？能放，就是放，它就是放的。哇，吃早餐的就是。还有这个漂浮下午茶。你们没有什么想对自己手足问的吗？有啊，那我来吧。姐姐很内耗，所以她很痛苦，她来找我，她拜托我帮她打听打听，观察图图，问问图图。所以我就想，第一个，汤汤带着任务来的，蓄势待发。汤汤先来吧。第一个问题，你给小屋里的几个女生发过心意的？3个。首先就是欣欣，然后是塔塔那天，然后后面小玲。好。小玲知道他是你约会的第2选择吗？哦，这个很重要，因为他很敏感，他知道要问什么。意境之屋那个是吗？然后那天我是这样想，因为我觉得一天下来，毕竟跟塔塔接触的更多，
因为那天我是和他一起去花的那嘛，然后后面到了晚上的时候，回家我就和小林接触的更多，所以说当时我的心目中就想接触的就是这2个人。我问的是小林知道吗？他很能抓重点，汤汤可是很会提问的。他不知道吧？你感觉你对小林真诚吗？只给啊，其实就该只给。哈瑞吃瓜群众的气息太重了，杰瑞哦，弟弟审视的眼神，红温了。我觉得我很真诚，就是从第1天我们2个互相发短信那天开始，就是开始接触，然后再包括一起玩啊，包括后面去旅游，都是非常真诚。对。他说他对小林很真诚，那我能理解的就是他在竞争塔塔的时候失败了，他马上就完全的投入到小林身边。那如果他说的真诚是这样的话，那我觉得可能有点难。当时他问我真不真诚的时候，我其实是有些生气的，但是我没表达出来。我觉得我很难受，因为我觉得我的真诚是完全摆在大家眼里的，可能就是后面有一些疑虑，有一些思考摆在自己的眼前，会有一些踌躇不前，但我的心一定是真诚的。那你认为你真诚的行为体现在什么地方？哇，步步紧逼。所以这种人你就要针对他，你想不想跟他在一起谈恋爱？这个3个在那看戏吃瓜。我觉得我真诚的行为就是体现在我没有说跟他了解的同时去跟别人了解。刚开始是和欣欣去了解，然后第2天唐奶来的时候，就是当时也是被迫和他，就是我们要去组队嘛，因为我没有主动权去选择别人，然后和他分到一起，然后包括到最后我也没有去了解塔塔或者谁，就是一直在和小林一直在去了解和沟通。你说的也对啊，但就是没有回答重点。那旅行的2天啊，小林的感受是，他有时候主动的行为，但却有一点回避的感觉。他就打直球了。我觉得图图没感知吧。很多时候他可能跟你分享事情的时候，可能会换话题，或者说不就感情问题继续深入的探讨下去，会转移话题。他有跟你说具体的聊了什么东西上吗？没有，但他很难过吧？真的吗？但是我这方面我真没有印象，因为我当时是一直在玩啊。我记得我们那天，你仔细的回忆一下。我回忆一下。女生对你提出这种质疑，肯定是有凭有据的。他们有他们的道理，对。对啊，回忆一下，你是不是忽略了别人在跟你聊天的时候，你去玩了？我觉得其实我们2个都是互相主动的，可能在小林的视野里，他会有一些他那边的一些主动来试探我，可能把这种试探当做了我们平常交流的一些点被混淆过去了，不是特别的清晰，对他造成一些误会，他可能会觉得我去拒绝了他这样一种试探。最后一个问题我看到你的信的时候，你的信里满篇都是自己的感受，你没有谈到多少小林。我看一下你，对，图图满篇可能更着重于自己的感受吧，觉得没有写到姐姐身上。那天我其实当我知道要写这封信的时候，我是立马就动了笔，因为我当时他是第一个主动来安慰，除了我姐，然后来安慰我的人嘛。其实我那天是非常感动的，所以说我可能会更多的写，就是说那天我为啥会因为那个事情而去伤心难过，然后他来安慰我，我非常感动，然后再可能加了一些之前的一些相处的一些感受吧。但图图的回答只有一种标准式的应对哈，他就不说重点。行，那作为弟弟的角度，我想跟你说，在做行为之前，你先想清楚，你究竟是只是觉得小林和你相处的时候很舒服，他懂得照顾人，还是说你真的对他有心动的感觉？
对了，我觉得这就很好。对，我也劝他去审视真实他自己到底是什么样的想法，因为我不想让姐姐在这段关系中受伤、伤心、不开心。这个问题只是一个对你的疑问，但是你确实要深思一下。对，我知道他问这个问题，其实我也在思考，就是我和小黎相处是非常舒服的，但是我不确定这种舒服，就是他到底是朋友之间的那种，还是说爱情之间的那种感受，对不对？他都不知道。哇，这个在弟弟听来有点刺耳哎。那在你自己的心里的感受，这就是我现在分不清呢。你到现在都没有分清楚朋友跟爱情吗？如果让你选的话，你怎么办？旁边3位听不下去了，他们都开始追问了。哇，图图要哭了，我觉得才问他。妈妈，爱情这题好难呀。所以说我这才会很纠结和犹豫，因为我觉得表白这个事情，它是一个比较隆重的事情，到现在都没有想清楚是否要表白这个事情。我觉得我今天晚上最大的感受，其实应该是挺矛盾的吧。他们也不太了解为什么我现在会这么的犹豫，会有些什么顾虑或者什么思考，所以可能在别人的眼里，我会是一个不主动、不去沟通、不表达的一个人。包括他问的我们一些问题，就是让我非常的难受。其实我对图图没有很大的恶意，只是说小林感到难受。我觉得图图应该去，无论是正向、负向的，他都需要给出一个回应吧。而且，也确实，你就剩2天了，你现在还不知道你的心意到底是什么，可能他是个慢热的人吧。我常常会很心疼姐姐。我觉得是没有爱，没有内驱力，对，不然的话你难受什么呢？其实分不清的就是友情，我也觉得。图图刚刚很紧张哎，对，咽口水、抿嘴啦，来回轻微的晃啊，一直，他体内在疯狂分泌皮质醇，对，眼神不敢看他。可能图图恋爱经历比较少，甚至是没有，所以那种心动他可能从来没有过。你喜欢一个人的感觉，其实是跟友情是很好做区分的。对，心跳会加速。对，就这个人，我无时无刻我都在想着这个人。对，你会牵挂，他的一举一动都会牵扯我的情绪。你要是真的很喜欢，你的内驱力都会让你去做这件事情。对对，不够爱。对，而友情的话，反正是见面就开心那种，没有人会这样想着自己的朋友，这个很奇怪。其实有点错位，你看图图是到已经很后期，汤汤这么直接的问他，他才开始思考。你们有没有这种别人点到才意识到是个问题的？我是最近有意识到，比如说我经常会用讲段子的方式来吐槽一些事情，然后朋友有一次问我个问题，说你们会吵架吗？然后我说我们好像不吵架。然后他们说情侣怎么可能不吵架呢？然后他的意思就是觉得不吵架是一个问题。但我理解的吵架是那种可能是我无法容忍自己失控那种感觉哈，就因为我从小看我妈跟我爸吵架的，就是他俩如果有问题的方式，我妈从来不会大声，这样我妈就是不理内耗，然后我可能就是也不会这样大吵，所以我理解的就是我们不吵架。但我朋友说你们不能不吵架，我到现在也觉得我是不是得找个机会大吵一架，小吵怡情嘛。啊，但你们一定会有观点的碰撞嘛？对，会交流，有时候会带一些情绪的交流，但是不会是那种说脏话啊，对，也吵不起来。我老公因为中文太不标准，吵不过你。有一次他可能说了个什么，然后我就不理他，然后我就是那种表情很难看嘛，然后他说，你为什么表情这么恶心呢？太可爱了吧！立马笑场。对，然后我就在那笑。你可不可以不要生气呢？对，这个确实很难吵，很新型的一种吵架模式。对。我以前是那一种，因为我精力很旺盛，我就会想说，我们要去那边，去那边，去那边。但是呢，我太太她比我更容易累一些。有时候我会看到他们好像很累，她有时候会说，哎呀，这个假如没有来就好。对，所以我就慢慢觉得说，我是不是排得太满了？所以我现在我会排，但是没有去有去都无所谓了，因为不是每个人像我自己这样子精力旺盛。对，所以这个要敏感一点。对。就是我变温柔了。我以前老觉得说我跟温柔根本挂不上边，就是一个风风火火，包括以前做综艺节目啊什么，我是一个比较喜欢控场啊什么的。但是好像生完孩子之后，结婚之后，
不断的有人跟我来说这个事儿。一开始我以为大家就在那开玩笑或怎么样，后来再发现，然后我自己去看我的节目的时候，才发现哦，好像我现在表达跟以前真的会发生很大的变化，变得不像一个狮子座了。小女人那一面保护得很好，自己也没有意识到，是身边人会不断说，哎，成熟了，更成熟了嘛，成熟了，对，爱是滋养。我觉得周先生足够滋养，对，不管家庭生活还是做妈妈这个身份，就是会让你转变。我也是别人提醒我之后我才意识到，我不需要别人点，你是自我反省，就是你在那滋一下，我都能想半天。对，想半就是哦，他是什么意思呀？是，对，疯狂内耗，而且我是那种特别会很快认怂的人，就即使做错了，我会立马下跪滑跪就过去，对不起。但是那你有意识到你其实是个蛮冷幽默的人吗？也是从别人口中得知呢，这是。哦，也有人说过你是不是？有，简短几句话就很可爱，很幽默。对，有时候比如说小鹿姐她说的一些梗，就是我一直会这样一下，就是冷笑，然后笑完发现大家都没笑，然后不好意思。还有很多反应都很可爱，可爱。花花有跟你说，就你在兄妹住的时候有跟你说，就对于我的印象非常正向主义，觉得相处很舒服。是。会觉得你是一个很体贴，然后最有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就是，你们第一次出去，你就一直帮他拍照，然后记录。但在之前他可能是一个，对他有跟我提过，对，没有被怎么记录的一个人。对，所以后面就包括我们去天津，然后去海边，我就一直在给他拍照，我觉得他还是很开心。那都既然都问到这个点了，那我问你吧，就你觉得你现在对他到底是怎样一个感受？从一开始，我第一次跟他约会，我会觉得就是哇，那么随和的一个人，我们应该能聊很多话。但是真的第一次约会，我还蛮紧张的，就当时橘色和不安，是真的橘色不安，这个真不是假的，这个是真的。然后但是后面在古城一起就是逛古城，然后拍照，就慢慢的，反正不管是古城也好，后面我们去天津。然后去摩天轮，然后反正就发生很多事嘛，跟他一起，就基本都跟他在一块儿。就是我对他的感情肯定是越来越好的。我现在对他是，你作为弟弟应该感受得到吧？你还记得浪漫满屋的时候我给他打个分吗？其实那个分这是我的内心的想法，我给大家7到8分嘛。因为我其实谈恋爱会比较看感觉，感觉到了我就是会跟他在一块儿。就我觉得我现在跟花是越来越好。我插一个问题吧，你说。你怎么看待他跟你约完会，然后在我跟他浪漫满屋把事情讲清楚了之后，他把约会信写给我这件事情？对，我当时其实还蛮失落的吧，但花花当时主动来找我说了这个事，因为之前在我来小屋之前，他接触的都胖胖，可能跟你之前会有一些误会。其实那个信我有点看不太懂，因为第二天的确是我跟花花约的会嘛，我们去听了那个豆。对，因为我拒绝了。哦，是这样吗？所以如果你不拒绝，是他跟你约会是吧？是，你们跟你们两个都会约会。哦，是这样的。哦。胖跟我说他其实没有写给花花，当时我还蛮震惊的。但是其实通过几天的接触嘛，可能他跟胖胖有什么误会，需要用这个手写信解开这个误会嘛。捋了一捋这个前后，其实我还自己想通了。你能接受的那个感情是一开始对你的感觉只是说初印象，就是我知道你的意思，然后到慢慢的升温，你是能接受这个的吗？我是能接受的，这就是为什么我在恋爱之前帮他出游那么久。所以说你对我在出游的时候做出的一些行为，跟做出的一些主动，你觉得在你那里会有一些那个危机感吗？会有压力吗？你要我说实话，我真没有。OK。为啥呢？因为花花一直在给我的一个信号就是说，之后其实他每一条短信都发给我的，之后的约会也是都跟我的。我就这么说吧，我们出游那会儿，但凡我主动一点，花花肯定是跟我做的。OK。扎心了，泰瑞这一下就绝杀。你在乎的我不在乎。好精彩！哇，没有啊，大家上两句啊，对吧？我觉得有什么说什么。因为说实话，我跟 Terry 的关系按理来说是近平，但是我们两个在相处过程中，我没有觉得他对我有任何的那个感觉，不会影响到我们两个的朋友兄弟的关系。我觉得也是。他的反应对我来说，确实也够真诚，而且这件事情说出来了，心里都很舒服。
我觉得他是不想让那个行为影响到他们2个男人之间的事儿，索性就把这个事儿敞开了，说清楚了，对不对？然后要不然大家不要放在心里。对，我觉得这个比较成熟吧。下一轮到你了，到你了。那你觉得你自己是一见钟情类型的，还是属于日久生情？我是一见钟情。为什么？就是我看到一个女生，第一眼有感觉，我就是会很想靠近她、接近她。你的感觉是指的外貌型的感觉，还是一见钟情？有点肤浅，肯定是外貌啊，对啊，人都是被美好事物吸引的。赞同。高丽，那我想问，如果3观不合的话，能谈恋爱吗？我觉得目前来看是挺合的，能不能不合的话，能不能谈我也不太清楚。金钱、事业和爱情和家庭，你选一个不选哪个？舍弃一个还是按排序？按排序。我的应该是家庭是第一，爱情和事业。如果我和一个人在一起有了一段时间，那可能爱情的排序会往上走。但目前来看，事业是在第2，爱情是第3，金钱是第4。这答案都很完美。牛。就2人在一起了，双方都不爱沟通，然后冷战，包括这些问题，你真的能一直维护自己的本性，不当个门虎，来沟通这个事？我现在觉得主动去找别人沟通也不是一件很难的事情。之前我就觉得对方会不会不想沟通，这是一点；第2，自己这样做是不是很廉价，这是第2点。然后第3，自己是不是值得？我觉得沟通的主动性就是一个问题。现在对你来说，主动来沟通一件事情，算是不是难事，但是主动沟通和沟通的时候，能总和积极表达说我姐所需的情绪和所需要的提供的情绪价值。就是我觉得我不太能准确捕捉到你姐姐苏苏不开心的点或者什么，因为我现在不太够了解她，说实话，就是在生活的每一件细小事情上面。但我觉得我可以把我的不开心也好，开心也好，我都表达给她，因为她就是一个直来直去的人。汤汤就很真诚，直接回答你的问题，我完全不回避。我知道你在意的是什么。可能我本身是一个很恐惧交流的人，那这里我可能一次又一次的走出自己的舒适圈，打破那个自己给自己设置的保护层吧。我去找苏苏，我去找他聊天，去找他接触，去为自己的喜欢争取。那我作为塔塔的哥哥，打个比方，表白成功了，后续他不是要去日本吗？你要回去读书，然后呢？要不就是我那一点啊，要不就是他的档期能稳定一点，然后把时间排开，没了，就没有什么很好解决的办法。因为这个想法，我每天晚上都是发我做了很多工作，包括签证，签证第一天签不上去，然后这那的，就2、3个月嘛，就过去了就过去了。车到山前必有路，咱们自然直嘛。在异地的时候吵架了，你会怎么办？哄他，哄他，哄不好的，谢谢。哄得好，我觉得哄得好，因为我这么自信，因为我不是那种说讲道理的人，就是我会先哄一个人之后，再来讲道理，哄好再讲道理，如果哄不好也不讲道理。如果实在没办法，我就塞入嘴里。对，我觉得这点很好。其实，在网上吵架真的很没有意思。第一，你只能看到冷冰冰的文字，感受不到对方的情绪；第2，你也捕捉不到任何小细节，对方的文字跟打的字跟说出来的话真的不一样，不一样。所以心里所想和手上打字的还是不一样的。那我们开盲盒啊，好吧？我先抽一个吧。好吓人的问题。是我什么？第一个问题，给几个人发过心意短信？我给3个发过。哪3个？花花、小林、塔塔，你是第一天来，我发了一个欢迎书。你是如何定义心意短信的？我觉得心意短信，在我的眼里是表达心意的。而不是说，那你第一天欢迎人家给别人发个欢迎短信？对啊，是朋友来了，这个不是心意吗？啊，还挺会。如果笑，那他安慰他也是他的心意啊。前期跟后期不一样。行，怎么样都能圆过去。前期后期不一样。
你知道了对方的心意之后，这个心意的短信的意义就变了。在你，然后小吴生活中在哪一刻感受到了危机感 ？Terry 是个很 nice 的人，所以我没有感觉到危机感。最后2天我会为我的手足助攻吗？这个是不会的。但是如果我手足有爱情线的话，我大概率还不会。好来，我给几个人发过心意短信，刚刚说也是3个人嘛，最开始的星星，然后后面是那天的卡卡，然后后面是小玲，然后我是如何定义心意短信的？它是一个你在接触过那个人之后，你觉得你对他是想有更多的了解，是想表达出你当下的一些对他想说的话，就可以通过心意短信来发出。哪一刻让我感受到了危机感？那天就是我们一起在那个浪漫晚屋之后，因为我姐从来没有跟我有这么大一个矛盾。情的危机吧？聊的跟小林没关系。我就是感受到了危机感。又回避了。他说的是亲情危机。我那一刻觉得会出现，和我手中出现一些间隙。还要避免谈爱情这件事。对。他到底有没有真正的在意小林？对。很多时候和图图说聊天就挺疑惑的，就不知道他到底在想什么。最后2天，我还会为我的手足助攻吗？我无需助攻，看他自己。给几个人发过心意短信？我给1个人发过。OK。苏苏。哇。从一而终。我怎么定义短信？我定义的短信就是，我想要去了解我喜欢的人。小屋中在哪一刻感受到了危机感？在 Terry 来的时候。真的吗？真的吗？哦，就那个。然后因为苏苏把心意信息发给了你们，那一天晚上，其实我是挺崩溃的。我当时就觉得可能就是喜欢就是脱离了嘛。最后2天我会有我的手足助攻吗？我不会。第一题啊，我发过3个呀，那3个。星星一开始想跟他接触，然后第2个是小林，就一约会，就比他约会那天跟他发了，那我说很明白，我说当朋友一样相处，然后就卡，后面晕他了之后一直给他发了，没了。小屋生活中在哪一个感到危机感？危机感，我觉得我每天无时无刻都有危机感。因为我这个人其实危机感不是别人给的，而是我自己给自己的。我会想太多，一些未曾发生的事儿，或者发生过或者类似的事情，我都会幻想这个事情要是发生怎么办。最后2天你还为你手足助攻吗？只需要他需要我，或者汤当需要我来帮他说，来帮他讲，来帮他传递一些事情，我就会这么干。如果他们俩都不需要我，那我肯定就不这么干，就退出了。给几个人发过心意短信，我也是3个。第一个发短信的苏苏嘛，因为当时我们4个男人吃饭，大家有问我第一印象对谁最好。第2个短信呢是发给了星星。我发给了星星，因为那天我们冰上运动结束之后呢，我其实当时跟苏苏约完会嘛，我就觉得可能跟苏苏比较像。我觉得可能更适合当朋友，那我就想说再去接触其他女生。然后呢，那天回到小屋之后，就是可能跟星星的接触比较多。再后之后就花花，就都是发给花花的。这心意短信就是我觉得是每天自己的一个内心的感受去告诉对方。然后小屋生活中哪一刻感受到危机感？花花把信写给胖胖的那一刻，我的确是有。实话实说。对，的确是有，就那一刻吧。最后2天你还会为你的手足助攻吧？但我没有手足。帮塔塔跟 Harry， 我觉得也没有必要了吧？这2个人天天黏在一块儿。下一个，你猜吧，有个。猜吧。现阶段手足的好感对象在你心中的占比5。哇，这是最难的问题。这个很尖锐哦。你看，我先吧，我可能简单一点。说实话，哪怕我姐姐来了，我都会毫不犹豫说，好感对象占比100%。真的，我有点那样的，因为。
其实塔塔在我心里会占得很厉害。有占比多少啊？就是100%吧。OK。因为我真的是个非常恋爱脑的人。非常恋爱脑的人。其实我一直在处理好感对象跟手足关系是50跟50。我的占比其实手足是60，好感对象是40。其实我们来到小屋才10几天，我觉得现阶段好感对象是没办法和手足相比的，但是我想给好感对象最快乐的时候吧，有可能会在手足不需要我的时候，会多和好感对象相处。我觉得我应该和汤汤是一样，是6次。那次痛苦，我觉得就是觉得会让我看清楚，觉得手足在我心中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收拾一下，然后咱去烧烤吧。烧烤，然后我们再问接下来的2个。对，收烤。OK。哇哦，哇哦，好漂亮啊！又回到最初的起点。我来小屋第1天和每个男生约会就在这里。哦，真的吗？你来过这个地方？是的。我总会觉得女生之间会分享女生自己的感受会多一点。是，我觉得小林一定会分享自己的疑惑。玩一个调酒接龙吧，最后了再混一个果粒方进去。可以。怎么？你就是仗着果粒方怎么混都好喝，开始整活是吧？来，高起。哦。我加一个半杯吧。哇哦！要不让你来盲选一个果粒方？行，来把他眼睛蒙上。拿你的手，从这儿是第一个，2、3、4，你选。1、2、3、4，白葡萄的。葡萄。哇哦，这个颜值拉满了，拍个照。我已经迫不及待，赶紧拍，赶紧拍！好，马上！这颜色好好看，尝一下。干杯！来，干杯！耶！好喝吧？好喝，真的很好喝。一会儿可以再调几杯吗？尽情的吃，我当时约会也是这么一盘小吃。上次哈瑞直接进来就好饱，他这样进来。我跟你说了，他说那天毫无准备，并且没有就是任何的包袱，他一直在那里抚摸自己的肚子，我一度以为他要给我什么聊天的暗示。哎，他们这样轮流来，难道不知道谁先进吗？他们每个人都说自己去上厕所，而且每个人和我聊天的时间不一样。因为这个就是由我决定。哇哦，由你决定，这个人聊5分钟，那个人聊10分钟，反正到点可以续，也可以终止。那你续了吗？续了 Harry 啊，Harry 是唯一加时间的。对，这个确实就是第1天和他聊的最投缘，因为他松弛，因为他肚在撑他超松弛，超绝松弛感，绝松弛感。其实小屋里的男生年纪都很小，对。就是小屋里面你其实没有那么多很主动的，Harry 算是很主动的。 Harry 好主动啊，真的好主动。但是我主动的时候他不理我。被拒绝3次仍然勇敢冲锋，罗塔塔。所以，怎么就开始了吗？好恐怖啊！这样。所以你问你在对面你方便，咪咪炙热的眼神，炙热的大眼睛。要问图图了是吗？看看花花有没有说谎。我比较好奇啊，图图有没有跟你说过他对我是什么印象或者什么感觉？就是从一开始我可能注意他的情感比较多一点，但是当时是前期，我会以为他跟星星相处的比较多的时候，那时候我会问他多一点。后来我自己有试了之后，我就没有太关注，但是我觉得他跟你相处是很舒服、很自在的。但是我感觉他好像不是很主动，所以我就在想，他对你还不主动啊？我以为我对他就是有主动，然后，天哪！我的视角，我觉得你对他没有主动，但是我觉得他对你很主动。展开说说。也不主动，什么叫不主动？快，我要对比一下。我觉得这样反而会把小林又绕进去了。因为我还记得他不是那个摄影师拿了第1名嘛，然后他可以跟一个异性调换嘛。第2天到车上，我看到他，其实我挺开心的，但是他说
早知道是这样的奖励，我就不要了。图图想赢，就是为了有这个特权，是不是？不，其实如果我知道是这样的奖励，我不会想赢。啊，他不想跟我一起，我知道。啊，然后他说不，然后我当时就啊。他的第一反应绝对就是想跟你一组，然后所以他才想要这个交换的机会。那交换机会就一直犹豫我跟星星，最后他的选择，他可能还是想让我去多接触一下两个男生。然后我有讲他，我说你这样搞得我很，对，所以我就懵了。然后我又不，我又想过，我说我想跟他聊一聊，但是我没有那个勇气，所以我说我今天来问问他的姐姐吧。你为啥不问他呀？你直接怼他。我说怎么？现在是这个结果很不满意吗？要是我也不敢问，好尴尬呀。如果听到自己以为的回答呢，太尴尬了。我就会想的比较多吧。那你不要想，这个是完全没的。OK。啊，小林原来是这样一个情感细腻的人，我都没有想到呢。小林是个内心活动比较多的人，而且有时候我会感觉，我感觉自己可能主动了。你做了哪一些你自己觉得主动的事情呢？海边的时候，我当时确实不太冷，然后我看图图问我说你穿我的吧，然后他就把我的衣服穿上了，然后我就拿着，然后当时是你问的我吧？你说为什么我拿他的衣服，然后他穿着我的？我说可能因为我愿意吧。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是很主动的东西。对啊，我也觉得，如果我做这种事情就很喜欢，我才会这样。我确实是对他挺感兴趣的人。我可能会希望，就是不管是就这件事情，还是说别的事情，可能对方也主动一下。明白。之前我的观察会觉得图图是主动那个，但通过今天的晚餐，我会觉得其实小林也蛮主动的。小林能当着这几个女生的面，这么勇敢地说出自己对图图直接的心意，已经很勇敢了，已经迈出一大步了。那你们在小屋里面最难忘的是哪一天？就这么多天以来。那我肯定就是我过生日那天。你包的呀？你能描述一下吗？下午出去就是先吃饭，但吃饭的时候他就是，他一下一下又一下的拿出一些他准备的一些礼物。一下一下又一下，一下一下又一下是什么？就是他不是一次性拿出来的，你知道吗？他是蛋糕，就是他一会儿给一个，一会儿给一个，一会儿给啥？就他一开始是给了我，他是给我买的手串嘛。下午就很早去了雍和宫给我买手串，好，然后后面又给了我花。就他就一环扣一环的这样，真服了。其实当时不是有那个面试之后才到我和我约会嘛？其实当时面试完之后到第二天和我约会时间非常的短暂，你知道吗？但是他就是短短的时间里面准备了这么多，我就觉得什么是你哥哥先上的那个镜子面试吗？还是什么？反正我哥有参与。啊。你哥哥面的试啊？哎，其实我也在，但是呢，80%的问题都是他帮我想的。然后当时图图和 Harry 就是两个人的回答非常，就是差别非常的大，两个人就性格也差得很远。一个比较成熟，一个比较哈哈哈。不，那天图图也很成熟。真的吗？然后图图也去你的面试了，不说了。没有，他那天没去，单纯和就是对，他就交流一下，丝毫没有对我有什么意思，所以我没有选他。你别说，小林的脸色变了。没有，他没有。真的。再聊下去天都漏了。小林已经空耳了，他光在想这件事的逻辑了。对，什么都听不到了。图图也去了。今天我知道，原来他跟我约会是因为被塔塔的手足拒绝了。然后其实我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我五雷轰顶有点过，但是我会感觉所以我是 Plan B 吗？我是备选吗？我会有这种感觉。天塌了我真的我已经开始尴尬了，我早知道不说了吧，真的一点都不想和我约会，真的没事儿，问题不大。我和我哥都觉得，图图可能不是很想。那我弟呢？他超想，他超想，我真的服了。我现在在想，他是不是被你那边 pass 去来我这儿了吗？
这他妈还能这样吗？我不知道，但是我听你这个意思是因为图图那天跟我说他被面试了，但是你又说图图也在你那里。天哪！因为我最后是跟图图约了，那也就是说在我前面他被另一个人留掉了。啊，这样啊，所以他应该是先去了你那里，我觉得。因为当时面试我问了一个问题，我就说如果没有和我约会，就是你们会怎么样？然后图图就是说啊，尊重祝福，大概这种意思吧。然后哈瑞就是说他说如果不能和我约会，我把他拒绝，他就离开。有对比，又加了多一刀。哎呀，小林，小林，那你说这个差别是不是很大？那是的，那我也选哈瑞。是啊，我也选哈瑞，就是他对我真的半点意思都没有。